倒数冲刺的时间都不够用。那么在台北的部分呢，我们看到林胜文本来一天呢准备要狂扫12个行政区，但实在是扫不完，决定呢要继续拼夜场之外，还有2个行政区要拆到星期五才能完成。但是过程中大家也看到他没有穿防弹衣，而是有刑警贴身保护。沿途中碰到了不少支持者热情回应，但也有人对他丢鸡蛋。挥手弯腰，193公分高的身材卡在小小的吉普车上，连胜文卖力拉票。好又大连胜文，不穿防弹衣，贴身刑警随车盯场，防弹包一路紧紧 hold 着，连胜文自己更是早就准备好了。是酸痛药膏吗？哎，被你发现，没错，我已经准备好了。我已经准备好了，我已经贴上去了，谢谢大家。贴好药布，企图一天拼完北市12行政区，可以安排的还有路过对手阵营。就这么一路走走停停，行程延误，想8小时拼完全部行政区变成不可能的任务，只能快速爬完午餐整装出发。上半场靠体力，下半场就靠意志力，我再怎么累也要把它撑过去。淋着雨也要一票一票拉，途中有人挥手热情相迎，有人冷眼旁观，就怕错过每一个可以拜票的地方。站一整天，小车太累，大个子连胜文换了战车继续平场。就像我们讲的，这个现在才进入第三节的比而已，我们还有第四节还没扫完呢。随便塞几口包子，晚上不断电，连胜文持续拼南港松山信义区，答案文山未完待续。记者李学浩、董元俊、黄渊、安心小组采访报道。